子的空想科学实验室。大家好，我是嬷嬷子。影片开始前，请帮我按下订阅哦。大家好，我是嬷嬷子。最近新冠肺炎疫情搞得全世界人心惶惶，而日本厚生劳动省官员在举行说明会时，竟然说出了只要不像哥吉拉一样大声咳嗽就不会传染。直接触らないと仕方ありません。道離れてまで飛ばすほど大きな咳をする人はいないと思います。ゴジラでもなければ。虽然该官员解释只是开玩笑，但是如果哥吉拉真的咳嗽了，究竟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咳嗽是呼吸道受刺激时所产生的保护性反射作用。吸气后将空气关在肺部，腹部和肋骨的肌肉强力收缩，进而将空气经由口腔喷出。这股气流的最快风速可以达到每秒160至240公尺，远超过17级的强烈台风，甚至能够瞬间吹饱一颗气球。以上所说为一个成年男子咳嗽的力量，我们将其称之为1受力。以初代哥吉拉为例，身高50公尺，总质量约为一个身高1.8公尺成年男子的2.2万倍，肌肉量也为2.2万倍。由此推断，力量也是一个成年男子的2.2万倍。所以初代哥吉拉咳嗽的力量约为2.2万受力。这样的力道可以轻松地把台北101的双层强化玻璃窗吹破。由此延伸出去，2016真哥吉拉约为28.5万受力，2019怪兽之王哥吉拉约为29.4万受力。只要他们一咳嗽，就可以让美丽华摩天轮变成美丽华风火轮。最后，由身高312公尺高的霍星哥吉拉做总结：史上最大的哥吉拉约为518万受力，咳嗽造成的破坏力难以评估。大家觉得霍星哥吉拉的咳嗽会造成什么灾难呢？欢迎在下方留言讨论哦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咯，如果影片中的说明有误，欢迎在下方留言指正。另外，如果还有想听嬷嬷子说哪些内容，也欢迎大家留言哦。那我们下次见。